结了婚以后再让我碰，我说那什么时候结婚呢？他说怀孕了以后再结婚。天气冷了，有男朋友就抱你的男朋友，没男朋友就抱你的女朋友，我就比较厉害了，我不冷，我抱你们的女朋友。可是我有男朋友了，别换我。 我听说最近有人嘲笑我单身，老虎不发威，你。 做我男朋友吧。